是是是，小龙，你在干嘛？我累了，我休息一会。都快吃午饭了，我们一起把活干完，回家吃饭，都够了。活也不干，买就了，买肉也买就了。你这么大了还在玩那个玩具？你说你这一辈子你还在干嘛？我也不干，我去那个城里去打去。你自己生活吧。大哥走了，以后你就是我的伙伴了。我不知道你大哥有没有亲你，有没有打你，以后只有你陪我傻瓜，我咋不会不理你呢？我们是兄弟，以后的日子我们还要一起走呢。就是我们回家吃饭去了。